有口福了。昨天晚上老公钓了好多野生鱼哦。我们先吃一条鲶鱼吧。拿这2条糖脚鱼煮汤给妹妹。可以啊。哎呦，好凶猛啊！野生的果然不一样。准备一点姜片，再准备一点蒜。老婆，去拿点鸡皮果还有西红柿啊。啊，外省的朋友应该没见过这个果，这个做菜很香的。西红柿洗好了，拿去切吧。再去拿点瓜苗呗。拿来干啥？等下放到鱼汤里面。鸡皮果拍扁。每次炒菜都叫人家拿这拿那的。先把鱼煎一下，先撒一把盐。小火把它煎黄，煎好了，可以把它盛出来了。姜、蒜、辣椒、鸡皮果，放西红柿。西红柿已经炒成姜了，可以放鱼了。放鱼进去，蚝油、酱油，盖上再焖它2分钟就可以了。好啦，撒点葱就可以啦。出锅。哇，可能会断了，是吧？断就断了，不管了。鸡皮果焖鱼好了哦。做红豆的糖饺鱼汤，先把它煎一下，煎的差不多了，放姜蒜，再加上烫烫的开水。鱼汤放瓜苗，用开水煮的汤，白白的，放点鸡精还有盐就可以了。这点汤少不了葱的啊。妹妹，你要不要吃鱼汤啊？这鱼汤泡饭好吃哦。妹妹，你的鱼汤来了吧？谢谢爸爸。不客气。来吧，开始吃饭。倒一点鱼汤进去。哇！好，可以了。Hầm phân lai rồi, rồi mà lâu năng nung phân rồi. 它是含弄喷嘅，含的杯吧？好吃。赶紧吃啊，挖出去钓鱼哦。 Nè Hồng Dâu, nè Tô Tô cây này. 谢谢爷爷。不用谢。脆的，你肚子最好吃了。妹妹，要不要跟爸爸去钓鱼啊？我才不去。为什么不去啊？有蚂蚁。没有啊。有呀。没有。有呀，有呀，你看爬就。鸡皮果焖鱼真的香。我觉得鸡皮果炒什么都好吃。天哪，腌辣椒酱也好吃啊。肯定要腌的，明天就腌。